佛阿弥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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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佛阿弥
陀阿弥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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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弥
阿弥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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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
回去，功德主转身。Oh.
甘露水，能令一滴变十方。青山过会尽卷除，定此坛场洗清净。加油真言金大慈双，南无。娑婆娑婆摩诃。
萨埵萨婆萨婆摩那摩那摩悉摩悉尼哆耶揭罗揭罗揭摩哆罗哆罗哇瑟耶帝摩诃哇瑟耶帝哆乃哆乃尼尼尼瑟婆那耶迦乃迦乃摩摩哇摩那摩帝利耶悉耶悉瑟乃瑟乃阿乃瑟哇乃瑟哇瑟哇瑟哇乃瑟耶喔那喔那摩那喔那喔那悉尼萨乃萨乃悉尼悉尼娑罗娑罗摩帝耶摩帝耶波那耶波那耶弥勒利耶那乃揭瑟帝利瑟利那婆耶摩那娑婆诃悉陀耶娑婆诃摩诃心陀耶娑婆诃心陀耶耶瑟婆那耶娑婆诃那乃揭瑟娑婆诃摩乃那乃娑婆诃悉那瑟阿摩揭耶娑婆诃娑婆摩诃阿悉陀耶娑婆诃瑟揭那阿悉陀耶娑婆诃摩诃摩揭悉陀耶娑婆诃那乃揭瑟婆揭那耶娑婆诃摩诃帝僧揭那耶娑婆诃那摩诃乃达那哆那雅耶那摩诃利耶婆罗揭帝瑟婆那耶娑婆诃迦叶揭哆摩哆那婆哆耶娑婆诃那摩诃乃达那哆那雅耶那摩诃利耶婆罗揭帝瑟婆那耶菩提萨埵婆耶摩诃萨埵婆耶摩诃迦罗尼迦耶唵萨瓦那瓦伊娑哒那喃伽那摩悉吉利哆伊摩诃利耶婆罗揭帝瑟婆那耶哆婆那摩那乃揭瑟悉利摩诃婆陀萨埵萨婆诃那哆娑婆诃瑟耶娑婆萨埵那摩婆萨埵那摩婆揭摩诃那哆喃伽那阿婆卢悉卢迦帝迦卢帝利悉利摩诃婆提萨埵萨婆萨婆摩乃摩乃摩悉摩悉利哆耶揭罗揭罗揭摩哆罗哆罗哇瑟耶帝摩诃哇瑟耶帝哆乃哆乃尼尼尼瑟哇那耶瑟乃瑟乃摩摩哇摩乃摩帝利耶瑟耶瑟瑟乃瑟乃阿乃瑟哇乃瑟耶喔瑟哇瑟哇乃瑟耶喔那喔那摩那喔那喔那悉利娑乃娑乃悉利悉利娑罗娑罗摩帝耶摩帝耶波陀耶波陀耶弥利利耶那乃揭瑟帝利瑟利那婆耶摩乃娑婆诃悉陀耶娑婆诃悉陀悉陀耶娑婆诃悉陀耶耶瑟婆那耶娑婆诃那乃揭瑟娑婆诃摩乃那乃娑婆诃悉乃瑟阿摩揭耶娑婆诃娑婆摩诃悉陀耶娑婆诃瑟悉那阿悉陀耶娑婆诃摩诃摩揭悉陀耶娑婆诃那乃揭瑟婆揭那耶娑婆诃摩婆利僧揭那耶娑婆那摩诃乃达乃哆那雅耶那摩诃利耶婆罗揭帝瑟婆那耶娑婆诃唵悉殿哆曼哆那婆哆耶娑婆诃那摩诃乃达乃哆那雅耶那摩诃利耶婆罗揭帝瑟婆那耶菩提萨埵婆耶摩诃萨埵婆耶摩诃迦罗尼迦耶唵萨瓦那瓦伊娑哒那喃伽那摩悉吉利哆伊摩诃利耶婆罗揭帝瑟婆那耶哆婆那摩那乃揭瑟悉利摩诃婆那萨埵萨婆诃他哆娑婆诃瑟耶娑
菩提
请问讯，
恭请和尚慈悲开示。啊，尊敬的新北市政府农业局洪继正顾问，啊，我们陈小金啊，陈小金，仁者大德啊，我们胡区长是吧？我没有戴老花眼镜啊，胡区长是我们现在的，我邀请他担任我们中华传统文化儒释道教育协会的理事长。请放长。诸位法师，诸位同修大德，大家上午吉祥，阿弥陀佛。阿弥陀佛。今天非常感恩大家来参与啊，我们这个新庄殿佛堂啊。是个新佛堂开幕的一个仪式啊，那么我们这次的开幕啊，也是有比较仓促一点啊，因为我晚上要到澳洲去啊，那刚好呢，今天是观世音菩萨的圣诞啊，观世音菩萨圣诞啊，那这个庄严师就提议啊，就今天呐，那赶快先来做个开幕啊，我们晚上就要飞了啊。我们的飞过去就两个月以后的事情啊，所以先做一个开幕啊，启用的一个仪式啊。那非常感恩大家来庄严道场啊，我们四众弟子啊，来庄严道场。那这个我们佛堂啊，在这个市区就不是很大啊，但是有一个小佛堂啊，我们也满意了哈，因为在市区啊，寸土寸金啊，也不容易啊。那么我们有这么一个佛堂啊，这个大概平常啊，容纳一两百人应该是可以的啊。这个也是佛力加持啊，这个三宝的啊，这个庇佑了。那这个。因缘啊，也都是不可思议啊，也是都是佛力加持啊。那么我们也是秉持我们净老和尚的教导啊，我们就不主动去化缘了啊，不主动化缘。那么都是人家呢来问我们了 啊，这个佛堂啊，也是我到新加坡去做30系列。那个年轻的护法啊，他们做房地产的啊，在大陆新加坡做房地产啊，他很花心呐 问我要什么，我说我不要啊，这个实在讲啊，我现在这么老了还需要什么？我现在最需要就是赶快往生西方极乐世界啊，这个是我们修学净宗的主要的目标啊。那么我们所需要的啊，就是为大家来服务了啊，为大家服务啊，所以我们四众啊，都是为众生服务啊，为众生服务啊。那个韩老，你要不要先坐一下？你老人才102岁了，啊。参加法会要来，让你老人家站了，不好意思啊。反正我们老同修了啊，这个耳聪目明啊，还能自己坐公车来啊，参加法会啊。那么我们在过去在三重净宗别院、三重净宗协会、三重净宗学院，他一大早去开门的啊，去做香灯的啊，他们住在板桥啊，坐公车啊，去那边。这个韩西有老居士啊，韩西有老居士啊，非常难得啊，我今天呢、刚才才发现他又来啊，那韩老来啊，让我们这个大家呢都感觉到大家都无量光无量寿啊，因为他是一个老寿星啊，是来给我们大家的一个祝福啊，我们念佛人啊，每一个人啊。都是无量光无量寿啊，
那么在这里主要跟大家要报告的、就是说、这个大家先请坐、大家先请坐、那斋主就不好意思、陪我站一下、因为我们这个都是很多年纪大的老菩萨、所以我们现在这个佛堂、主要是一个、跟这些老菩萨呢大家来结这个法缘、所以我们佛堂的一些 规矩、没有定得很严格、就是主要是老人家比较多、但是佛堂也不能都完全没有规矩、还是要有个标准，大家来这里共修、才会心安、如果没有一个规矩、那心也不安，那不晓得、我们要怎么修怎么念、所以我们佛堂、我也定了一个简单的一些规约、就是、我们这个佛号这个腔调、也就是依照我们平常共修的、三十细念、还有打佛七，过去、早年在景美华藏佛教图书馆、这个、这个音调、六字二音四字五音、那这个做我们共修已经长期，我们现在双七百七也都是这个修了几十年了、所以我们以这个做一个主要的、这个音调。那么仪规也是比较过去、我们在三重净宗别院、打佛七啦、这些仪规如果有什么调整我们临时再跟大家报告。那么我们这个佛堂开放的时间、我是想这个、如果我们有义工、因为这个都是要靠大家发心的、有义工、来值班、我也是希望我们能保持、每一天都能够开放、如果遇到有过年过节有假期、大家不能来，那我们再宣布、这个、放假、那基本上、如果天天有人来念佛、这个我们也、能够、满这个、功德主的他的本意啦、就是提供给大家来念佛。那么我们这个念佛、也采一个比较自由式的、让大家来、没有压力，那你想来念你就来念，那、你有事你就要回家就回家、我们是采用这种结缘式的、就不像一般寺院、佛期的规定、非常严格的、这个是、我们、这个道场、在寺期、主要是结缘、广结法缘。那么在我们过去、一个月有敲打法器一次佛期、那我们现在延续过去三重净宗别院的、一次一个月一次佛期一次法会，那法会就看有没有人了、没有人就通通念佛、有人就做、我们是用个比较有弹性的、这样就比较不会、大家造成困扰、那平常呢、我是、提议、这个用六字二音的佛号，过去我们在香港录的现在做成念佛机的、这个也如果没有法器人员、我们就分三期念佛、就是六字二音的佛号、你要绕佛、一期绕佛一期拜佛一期静坐念佛，那么采取自由式的。那我们开放时间、我是预定早上八点半到晚上八点半、那么晚上七点到八点半如果有法师讲经 就讲经，没有讲经就念佛、这是平常。那么念佛、现在我请庄明法师、来当我的这个主妻、就是那么我在的时候、明师也可以来、不要说我在的时候你就不来、最好能天天来、天天来、这个因为有一个出家众在这里作证、大家也心比较安、就是说、都有一个师父在、有住持三宝、那也是我们
三宝弟子的一个皈依处嘛，啊，所以来这里啊，跟大家结结缘啊，这个，那么我有时间呢、啊，来主持佛七或者是法会啊，或者讲经啊，那我们再随时跟大家公布啊，来跟大家报告啊，这个有一些啊，我们还不是很。想得很周到的地方啊，那希望我们佛堂启用之后，我们慢慢再来啊，再来加强，再来补充啊。那么这个佛堂的这个啊运作啊，比照我们过去三重净通别院这个模式啊。那现在呢，是我们啊。因为我们现在这个是新的佛堂，跟过去净宗别院、啊、那也是 不同的性质了、啊、所以现在呢，我们这个佛堂啊，我是担任主持啊，担任主持啊，这个名师啊代理主妻啊，这个那么庄严师他是监念当家啊，管。柴米油盐酱醋茶的啊，那么协助啊总务啊这些来管理。那这个庄严师他当维诺啊，维诺就是领众的啊，安排法器啦啊这些他来辅导啊，那辅导我们居士啊这个安排法器啊，那个丛林四大执事啊主持啊，那这个首座。这个维诺啊，监念啊，庄慧师啊，当知客啊，知客啊，也是个调理跟当家师配合啊，那么协调啊，这个事务跟法务的啊一些工作啊，来安排啊，帮助来协调。那总务还是别院啊，林明忠居士啊，那林明忠居士就是。在这个当家师、知客师啊，这个他们会帮助你啊，会帮助你。那副总务是明月居士，那阿凯呢是我们这个工程，这个工程都是他负责去处理的，所以将来那个维护维修啊，就是他来负责啊。那慧坚呢、啊，他是负责排位的啊。那其他还有各组的执事啊，各组的执事。啊，这个由各大执事你们去再去安排啊，这个还有很多执事啊，什么交通组啦，什么这个啊，那柜台是尹先文居士啊，这个财务啊是庄哲法师啊，那么我们其他的出家众啊，就是这个佛堂的一个法务顾问呐、啊。这个其他出家众啊，就是也是发心啊，来这里领众念佛啊，或者讲经啊，那么如果讲经啊，要能够接受老和尚这个模式啊，也是可以安排啊。我这次到澳洲去啊，这个澳洲布里斯本皇家技术学院啊，悟庄法师他去申请啊。佛学班跟汉学班，那佛学班呢、啊？他向政府申请，就是依照我们老和尚讲的，互讲不可以加自己的意思啊。那政府啊，竟然批准了，那就叫照你申请的这样去学讲经啊。那叫我去教这个，那听学生讲，他们有没有加他自己的意思？还是照老和尚这样讲啊？所以我去这次是上课的。那这个上课啊，因为根据政府的规定啊，老师要有工资的啊，要有工资的。那学生啊，去上课的要交学费啊，所以这一次我去上课啊，悟性师给我讲啊，说两个月我的薪水有16万啊，就是钟点费了。啊，平常咱这只公斤拢免费的哈、哦、啊，他那个政府规定的啦啊，政府规定啊。那么这个去上课啊，他有正式文凭啊，
那真是文凭的啊，这个 也难得啊。所以我们这个地方如果有法师啊，在家中要练习讲经啊，就比较澳洲这个模式啊，如果可以接受的啊，我们也可以来安排。那么，其他方面呢、啊我们有很多啊，还有很多事情，因为比较这一次比较匆忙啊，也就没有办法想得很周到。那有关这些相关呢、啊，我们啊，请这个啊洪继正呢、啊。啊，他也很热心来为我们服务啊，啊，因为他是信佛的啊，所以对我们佛教团体啊也很花心呐 啊。我们很多对政府法令不懂的地方啊，啊，那么他啊会协助我们啊，啊去了解啊，那么怎么跟政府来申请啊，啊，这个很热心呐、啊。啊，为我们服务。那么这个新庄啊，往后也需要请洪继正再来发心啊，发心了、啊，我们有什么不知道的地方啊，可以提供我们啊一些啊相关的啊一些啊法令的一些信息啊。好，那么感恩大家多年来的这个这个护持啊，因为。因为疫情的关系啊，停了四年啊。那这个四年呢、啊，有一些老菩萨呢要到山上去也不方便。那么寺区啊，念佛堂也比较少啊，也比较少。那所以很多跟我们共修多年的老同修啊，他还是很盼望啊，在三重地区啊有个念佛堂啊，因为都是共修个很多年了。因此啊，大家有这样的一个心愿啊，也感念佛菩萨的加持啊，所以这个都是很自然的啊，我们丝毫都没有勉强的啊，啊，就是很自然的啊，这样一个感念，那也就是大家的发心啊，大家呢啊，长期共修念佛的发心啊，愿力啊，依照我们上净加空老和尚的教导啊。啊，再来修学这个净土法门，啊，那么也得到阿弥陀佛啊，本师释迦牟尼佛、十方诸佛的护念加持，啊，所以我们虽然道场不大啊，但是我们长期共修啊，我们目标就是往生西方极乐世界，啊，去做佛度众生，啊，这是我们终极的目标。好，非常感谢大家。那在这里也向大家告个假啊，晚上我就要飞了啊。那个两个月后再见了啊。啊，那今天啊，我们洒净仪规到这里就圆满。那等一下大家休息一下呢，我们大概啊这个10:15啊，我们休息20分钟，大家休息一下。那么做个佛前供，今天没有前供啊，做个佛前供大概20分钟，啊，这个到10:45，那么休息一下呢，由九歌乐团来排这个乐器啊，我们11:到12:啊一个音乐会，那音乐会主要是啊赞佛记啦，啊阿弥陀佛无上一王如相赞啊。以这个为主要的啊，因为是今天是观音诞，那么我们也是借这个来这个祝贺啊观世音菩萨圣诞啊，那也祝福大家呢都能够光寿无量啊，都能够福慧增长啊，60吉祥，身心安康啊，事业顺利，阖家平安。好，非常感恩大家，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大众请起立，大众礼谢和尚慈悲开示，至诚顶礼三拜，不为礼。阿弥陀佛，恭送和尚，免送。阿弥陀佛。
恭送维罗耶众法师，阿弥陀佛。功德主念佛出班，阿弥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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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佛，阿弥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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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佛，阿弥
陀佛，阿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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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陀佛。对面站。慢了。
大众请合掌。阿弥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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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弥陀佛。阿弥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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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弥陀佛。阿弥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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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弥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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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弥陀佛。
Oh.
南无地藏
来就是菩萨。南无大慈济南无阿弥陀佛。南无常住十方佛。南无常住十方佛。南无常住十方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九转阎娑耶输佛。三世一切诸佛，南无大慈文殊师利菩萨，南无大恩波切菩萨，南无大悲观世音菩萨，南无大势至菩萨，南无清净大海众菩萨，南无。Oh,
恭请和尚慈悲开始。
然后请功德主出来。啊，每个人都有。到时候每个人都有，请师父先发给那个功德主。要吃寿桃。要唱生日快乐。今天观世音菩萨圣诞啊，每一个人都是观世音菩萨啊。观世音菩萨呢，它是一个法门啊，不是只有一个人啊。那么这个人人都是观世音啊。我们修念佛法门呐，西方三圣。观音菩萨的西方三圣之一，那么协助啊，观音四智啊，协助阿弥陀佛接引十方念佛的众生往生西方净土啊，所以啊，观音的圣诞啊，跟我们也很密切的关系啊，所以人人都是观世音。那么今天观世音菩萨圣诞啦，等一下要发寿桃啊，我们就先唱个生日快乐吧。自己给自己祝贺一下啊。那么我先唱生日快乐啊，祝你生日快乐啊，然后接着祝你光寿无量，接着南无无量寿佛啊，接着南无阿弥陀佛，南无阿弥陀佛。好，开始。祝你生日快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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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祝你光寿无量，祝你光寿无量，祝你光寿无量，祝你光寿无量。南无无量寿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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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南无阿弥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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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佛。好，可以吃寿桃啊，开始发寿桃，祝大家光寿无量，法喜充满，阿弥陀佛。麻烦各位功德主领完了以后，请你回到你的拜殿那边，请回到拜殿，那就回座位吧。好，那个我们五供啊到此圆满啊，我们就休息一下，等一下给九个乐团来布置一下乐器啊，我们大家休息一下，等一下大概我们11点左右啊再到这个佛堂来啊，大家听听国乐啊。好，阿弥陀佛。阿弥陀佛，恭送和尚，免送阿弥陀佛。
恭送维罗耶众法师，阿弥陀佛，念佛出班，阿弥陀，阿弥陀，阿弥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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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佛，阿弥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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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弥陀佛，阿弥陀佛，阿弥陀
佛阿弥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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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佛
佛阿弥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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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佛阿
谢谢谢谢，我们掌声。谢谢老师们精彩的演出。第二首是佛号，佛号功德不可思议，是生死苦海的慈航，念佛现世能远离惊恐怨愤忧愁痛苦各种烦恼，未来人生能往生西方，功德微微不可思议。请大家跟着音乐一起念佛，老师们请。Thank you.
刷本了。谢谢我们掌声鼓励，意犹未尽啊！谢谢谢谢我们老师们。接下来第三首是《弥陀大赞》，《弥陀赞》是表达对西方极乐世界的向往与赞美，里面不断赞扬弥陀的大愿，也描绘出七宝池、八功德水的庄严美好。让我们一起在清净和雅的梵音中一心念佛，共成佛道。我们现在以清净心来聆听老师们的演奏，老师们请。So
我们热烈的掌声感谢我们老师们为大家的演出。接下来第四首是《满族风情》第三乐章巴布利。满族是一个历史悠久和文化传统的民族，他们的风俗习惯蕴藏着满族共同的心理与感情。满族风情选曲是个最具典型的满族风俗场景。本次演出的是第三乐章巴布利，它表现出母亲对孩子的深情和希望，可以说是一首摇篮曲。现在我们就一起来聆听老师们为大家的演出。老师们请。
师为大家的演出，谢谢。第五首是《沂蒙山歌》。《沂蒙山歌》一曲取材自山东民歌，音乐舒展豪放，旋律优美，具有质朴的性格，表现出苍茫山区人民对家乡的热爱和赞美。现在我们就恭请我们宋老师为大家演出，老师们请。Thank you.
谢谢大家你热烈的掌声，感谢我们孙敏杰老师为大家带来的演出。接下来第六首是《锦瑟》，乐曲灵感来自于唐朝诗人李商隐的《七言律诗》，作曲家卢耀波运用特有的箫声音色，描绘出诗句间所传达的情境。我们请梁文婷老师为大家带来演出，谢谢。我们以掌声欢迎我们梁老师。谢谢我们梁文婷老师为大家的演出，谢谢老师们。
接下来第七首是香山色谷，由我们李月云老师为大家带来的演出。本曲由西安古乐传统曲牌月儿高、柳青凉、香山色谷等连缀而成，描绘陕西关中一年一度的乡会活动，具有浓郁陕西地方风格的旋律，表现出乡客的虔诚和高远空旷、虚无缥缈的意境，以及进山朝拜的人群盛况。现在我们就一起以掌声欢迎我们李月云老师为大家带来的演出，谢谢。我们再次以热烈的掌声欢迎我们李月云老师。
谢谢，谢谢我们李艳云老师给我们带来最精彩的古筝表演。接下来第八首是二泉映月。二泉是指天下第二泉，江苏无锡惠山的惠泉，是作曲家华彦钧失明后街头卖艺创作的代表曲目。乐曲分三个乐句，首句柔和舒缓，次句胆小激荡，三句柔中带刚，采用变奏曲的形式，让乐曲层层变奏，将情绪逐渐推广加深，既有深沉委婉的旋律，抒发出对秀丽山河的向往以及一生坎坷的遭遇。现在我们就以热烈的掌声欢迎由风勋老师为大家带来的演出。Thank you.
谢谢我们以热烈的掌声，感谢我们游老师为大家带来的胡琴演出。接下来最后一首是忏悔文，忏悔文相信佛弟子都曾经有过以真诚悲切的心在佛前忏悔往昔所造诸恶业的经验，现在以国乐的方式呈现出来，相信大家听到一定有所感触。现在请各位静心的随着乐声一起求忏悔。现在我们也恭请师父上人慈悲带领大家，我们恭请师父上人。大家我们要配合乐团嘛，不要抢板，不要拖板。现在我们就以热烈的掌声恭请我们老师们一起为大家演奏忏悔文。
山会
感谢我们师父上人为带领大家，也感谢我们桃园市国乐团为大家带来的演出，尤其是把庄严肃穆的祭诵透过国乐的方式，让我们有另一种的感受。大家再一次用热烈的掌声感谢老师们为大家带来的演出，谢谢老师们，谢谢。好，感谢感谢我们孟团长带领我们桃园市政府国乐团来演出那个在这里我们这一次我们这个装修原来是一个工厂我们这个设计师您贵姓他这个也蛮年轻的来帮我们规划设计把原来一个工厂变成一个庄严的佛堂最重要就是以后要来念佛你们团队都年轻人哈来念佛跟佛结缘。好，那么我们现在呢请我们这个新北市政府民政局秘书长跟我们祝福一下等一下再请陈小娟女士来给我们祝福那个副区长我叫副区长比较习惯给我们大家祝福一下尊敬的悟道法师，还有各位法师以及在座的各位师兄师姐，各位大德们大家午安我们今天参加新庄念佛堂的开幕仪式，又正逢观世音菩萨圣诞然后从一开始的洒净到现在的音乐会的结束我觉得大家的心情一定是法喜充满，因为跟师父结缘以后我都知道法喜充满很开心，心里是开心以外我觉得 也有感恩从我们一连串的这个今天的所有的仪式下来五供以后接着我们这个音乐会那在音乐会里面一边听一边的感受那个不管是古筝还是二胡尤其在古筝的时候我就想到那个琵琶行里面的大珠小珠落玉盘吵吵切切可是到二胡的时候呢我就觉得那个声音里面有乌音有那种淡淡的哀愁可是这个哀愁中间有一种我的心里的检讨我的忏悔到最后师父带着大家唱诵忏悔文的时候我觉得我看到我自己禁不住的闭上眼睛跟着一起唱然后呢有时睁开眼再看看大家每一位的脸上都是庄严肃穆就像师父讲的大家都是观世音菩萨今天呢大家都在过生日那最后还是再一次的谢谢大家让我们今天沐浴了一场这么的就是让我觉得心里
就是还是那一句，法喜充满，然后这个心情愉悦，一个心灵的洗涤。好，那再一次的祝福大家，祝大家平安吉祥快乐，谢谢。谢谢我们胡区长为大家，感谢我们胡理事长。那接下来我们请我们那个陈小军女士来给我们祝福，祝贺祝贺。啊，他帮我们，去年在忠贞纪念堂啊，设计我们上京交工老和尚的这个文物展，啊，这个非常的用心。那今年啊，在高雄市政府啊文化中心啊这个二周年的展览，那么他也都是花心的啊，都是花心的。那我非常感恩，哎，请他来为我们新庄念佛堂啊，新的念佛堂啊，来祝贺啊，阿弥陀佛。尊敬的悟道法师，还有所有的法师，还有各位好朋友们，所有的大德们，我想我今天呢跟着大家一起来新庄念佛堂，那我的心里呢，我觉得真的是也是跟我们师姐说的一样啊，法喜充满。而且呢，我觉得我为什么刚才呢，我跟着大家一起做佛事，一起来敬拜的时候啊，好多朋友呢一起协助我，包括师姐呢还帮我穿海青，所以这里呢，我觉得呢就有那种非常浓厚的，大家在这里念佛呢就会有清净心，大家在这里念佛呢，我相信呢每个人一样啊都会法喜充满。我相信呢，之后这个地方呢，一定会变成一个非常棒的一个清净道场。尤其是在我们这位设计师呢，为大家找到了那么棒的一个地方，为大家设计了这么好的一个场所。我相信大家一定会很喜欢这个地方，很爱来这个地方。相信每一天来到这里静心，就会每一天都法喜充满。我也很希望说，因为这里新庄有了这个新庄念佛堂，所有人呢都可以得到清心。谢谢大家。谢谢，谢谢陈小军老师，谢谢。好，感谢陈小军女士的祝福啊。陈小军他的妈妈是鹿港人啊，鹿港啊。去年年底啊，有去他是你表堂弟还是表弟那边买那个饼干啊，那个很有名的啊，传统的啊，请坐啊。那个小军女士她是一个啊很有具有文化的啊，就是为我们设计啊老上的文物展啊，还有这个一般啊一些艺术家的啊一些画展啊字画啊这些展览啊，所以都有很深厚的这个文化的素养。那特别在鹿港啊这个是古都啊，那个也是一个我们台湾啊文化之都啦 啊今天呢 啊能够来给我们庄严新庄念佛堂的道场啊，非常感恩啊，感恩我们胡理事长啊，前双溪区长，前新北市政府民政局秘书长啊，那这个也感恩我们从台南来的啊，这个庄严法师带的这个台南的同修啊，还有我们这个我们本地的啊，宜兰的啊，陈永煌居士啊，这个来给我们庄严道场，还有我们上品莲洛居士啊，洛居士还在吗？他女儿都送我们花那个洛小姐都会供养我们道场的过年过节啊，她在开那个花店啊，都会供养我们的花。
那么我们这个念佛堂啊，是供养大家来念佛啊，供养大家念佛啊，希望大家多多来啊，来使用啊，大家多多来念佛啊，啊这个啊，那么啊，人家供养我的钱呐、啊，我就要为大家做事了啊，就要为大家做事啊，所以这是供养大家的啊，供养大家。那我也是跟大家一样啊，来这里一起共修啊，来一起共修啊，所以这个是道场都是大家的啊，都是活菩萨啊，活菩萨加持的啊，龙天护法呢护佑啊，那让我们有一个念佛堂啊，可以来共修。那过去先师净老和尚常常给我们开示，我们真正在修学佛法，真正在念佛弘法利生、啊、我们有需要的时候、啊、那么护法神、啊、他就会安排、啊、那我们大概需要 多大的空间、啊、他会安排多大、啊、太大了、啊、我们也没办法、啊、我们打扫都没办法打扫、啊、那太小了不够用、啊、所以一定、啊、是差不多刚刚好，而且稍微挤一点、啊、呵呵，这样会大家感觉比较温暖一点、啊啊、这个、希望大家多多来、啊、来念佛。那平常如果没有法师带领这个敲法器，那有庄明法师、啊、他来这里、跟着大家一起念佛、啊、那么我们就放念佛机分三期，一期拜佛，一期静坐，那么我们这个周围可以绕佛。那这个大家呢，我们听我们老上的开示啊，我们学郭洛匠啊，念累了就休息啊，休息好了接着再念，那都没有压力啊，那这个是最好的。那如果有法师啊或者居士带领共修啊，那么这个大家都是有时间的、啊、这个时间、啊、一支香、啊、多长的时间，一个半小时，那就按照这个时间表来共修。那如果没有人敲法器、啊、我们就跟着念佛机来念、啊、那大家呢、一门深入啊，长持心修啊，这个希望我们这一生、啊、大家都到西方去做佛啊，这个是 最主要的目标啊。好，那么今天我们这个简单的一个开幕仪式啊，就到这个地方圆满了啊。下面呢，就我们大家方便用个五斋啊，因为这个地方啊比较小啊，不像我们过去在啊秋董那边呐、啊，那个比较大啊啊，那边可以板斗啊，这边。也可以搬斗了，大概搬十斗了，超过十桌大概就没空间了啊，啊，所以这个等一下大家用在，听说是吃便当是吧？那就大家讲究一下啊，啊，我很想请大家吃搬斗的，但是都空间不够啊，啊，希望啊我们以后啊有更。有需要的话呢，我想佛力会加持啊，啊，这个会让我们有足够使用的一个空间。好，非常感谢大家啊，祝大家光寿无量，福慧增长，身心安康，六十吉祥，事业顺利，阖家平安。阿弥陀佛。大众请起立，你谢师父上人慈悲开示，向师父上人一问讯，不为礼。阿弥陀佛，恭送师父上人，免送。阿弥陀佛。恭送诸位法师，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阿弥陀佛。
弥陀佛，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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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弥陀佛。